观河令，宋·周邦彦。秋阴时晴渐向明，便一庭凄冷。驻听寒声，云深无雁影。更深人去寂静，但照壁孤灯相映。酒已都醒，如何消夜勇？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湿阴时晴的秋日又近黄昏，庭院突然变得清冷。伫立在庭中静听秋声，茫茫云深不见鸿雁踪影。夜深人散，客舍静，只有墙上孤灯和我人影相映。浓浓的酒意已经全消，长夜漫漫，如何熬到天明？